今天继续和大家分享《死亡飞车》系列电影《死亡飞车三：地狱烈焰》，传奇囚犯精密布局，终于打破阴谋，重获自由。大家好，这里是王帝讲电影。在一座叫特米诺岛的海上监狱，死亡飞车竞赛已经愈发成熟。亿万富翁尼尔斯发现了这个项目的商机，扬言要收购卫龙公司旗下的死亡飞车项目，然后将死亡飞车发展到全世界。卫龙一听，什么？收购我？不存在。然后秒被打脸，在收购书上签了字。卫龙对于尼尔斯嚣张的态度极为不爽，可碍于对方强大的经济实力又无可奈何。另一边，全身 85% 烧伤的面具男卢克通过植皮手术马上就要恢复原样，他已经获得四次冠军，再赢一次就能获得自由。但新老板尼尔斯显然不会轻易放走这个明星选手，果然他很快就安排卢克去南非喀拉哈利沙漠的一级监狱参加那里的沙漠死亡飞车开幕式，并且只能输不能赢，而拒绝的后果就是死。卢克无奈只能答应。不久后，囚车载着卢克的后勤队来到南非监狱，进入山洞后，一辆吉普车驶来，下车的正是戴着面具的卢克。不过人们只知道他是面具男，里面干活的囚犯突然暴动，想利用这次机会占领监狱，却没想到卢克的团队高手如云，卢克、弯刀、卡特、光头哥个个都是格斗高手，把暴动的囚犯当成了沙包揍。期间卢克的面具不小心掉了，后勤团队这才发现面具男就是卢克，卢克根本没有死。卡特上来就是一个大嘴巴，你个负心汉，你还欠我一次没羞没臊呢。来到监狱走廊，照明灯忽明忽暗，电灯全靠大滚轮里那些如仓鼠一般一刻不停的囚犯发电。隔天后勤团队开始修整赛车，因为在沙漠比赛，赛车都做了相应的调整，16位性感的女领航员也已经就位，不过他们可都不是什么善类，基本都是恐怖分子、连环杀手之类，他们要通过生死搏斗赢得10个名额。卡特凭借灵敏的身手成为获胜者之一。比赛前，车手们后颈都被打上了定位器，偏离赛道或者试图逃走。那么德国造红外智能导弹伺候，卡特这边找百事通小胖了解武器，但显然小胖被他的凶器迷住了。缓过神后，赶忙介绍了战车的改进之处。弯刀老爹这边也提醒卢克小心几个人，第一个剃刀，对他的兴趣大过比赛，第二个叫尼鲁的黑人，第三个就是坐在身边的女人。很快全部战车准备完毕，所有人都盯着卢克，看他到底能不能夺冠获得自由。结果还没开始，有个囚犯就要开车逃跑，这能惯着吗？德国造追踪导弹安排上，毫无疑问不是主角根本躲不开导弹，汽车直接被掀翻，燃起大火翻滚到了矿坑中。这一记下马威把其他囚犯吓得菊花一紧，纷纷放弃了逃跑的小心思。比赛一开始就很激烈，甚至这次还有一位女车手参赛。进入沙漠后，找到武器标志是第一要务，只要从两把宝剑中间穿过就能激活武器。黑人尼鲁激活武器后，直接调转他车上的机炮，对着光头哥一阵猛轰。而叫杰克的家伙更过分，直接把坦克的炮塔装在了车上，想一炮送卢克回老家。可惜他找错了对手，卢克一阵走位躲过炮火后，又利用沙丘前的急转弯把杰克秀翻车，车子爆炸直接淘汰。接下来要穿越一个住房密集的小镇，车手们挤来挤去，本地人站在两侧欢呼看热闹。一个小白脸车手被后方袭来的导弹掀翻，他爬出车后直接冲进居民区想趁机逃走，却不想主办方根本不顾及本地人死亡，直接发射追踪导弹，小白脸逃无可逃，被导弹轰碎。这边又有一名车手扎进住房区，被后面的车手扫射爆炸，经过激烈角逐，参赛者只剩7辆。路过当地武装地盘，对方朝车手们开枪，扔汽油瓶玩耍，剃刀在卢克车前死死卡住他，最后压了他一个车头，获得第一回合的胜利。卢克第二，光头哥第六。休息时间，剃刀过来找茬，结果还没走到跟前就被弯刀撂倒，一场混战就此展开。打斗中，弯刀老爹胳膊被割破，黑妹给他缝合后要求他脱下裤子，施展了一番口腔抚慰疗法加速伤口愈合。半夜卢克又得到一个奖励，不过却是另一个导航员，卡特因此醋意大发。第二天开始前，卢克和后勤团队交代了他和新老板的协议，然后开始了第二回合比赛。7辆赛车在沙漠中展开激烈角逐，唯一的女车手被顶翻，尼鲁得理不饶人，追着车手一阵冲撞，女车手却突然不跑了。尼鲁加速撞过来时，他启动了车里的武器发射按钮，
一发导弹把尼鲁也轰成了废铁。巨大爆炸中，剃刀飞驰而过，碾死了女车手。卢克这边也激活了武器，但是前方就是居民区，他没有开火。剃刀让导航员用喷火器攻击后面的车，女导航员兴奋地去玩火了。一群本地人正在烧烤，他正好帮忙加热一下，还别说，效果不错，外焦里嫩。卢克一个漂移来到剃刀后面，也终于开始用加特林开火反击。不过还是光头哥的武器给力，一发炮弹直接掀翻前方大卡车。愤怒的本地人直接把里面的人拖出来，男的就地正法，女的扛着游街。卢克这边被剃刀逼得压力山大，前方又是本地武装的地盘，卢克直接对他们开枪，这可捅了马蜂窝。武装人员当时就开上皮卡加入了战斗，对着死亡飞车车队无差别攻击。可威风了没几分钟，一辆车就被剃刀一个甩尾挤下了悬崖。疯狂开火中，车队来到终点，突然卢克的补给站被炸，弯刀被剧烈的爆炸吞噬，卢克赶紧下车。可等其他人赶来时，弯刀已经死了。晚上新老板尼尔斯又来敲打卢克，让他在明天的最后一轮比赛必须输给光头哥，否则就永久关小黑屋。尼尔斯走后，卢克找到正在干活的卡特，告诉他昨天自己并没有和那个女人没羞没臊，原因你懂的。第三天终极比赛即将开始，前两天活着就行，而今天谁第一个到达终点，谁就是冠军。剃刀在最后面疯狂发射燃烧弹，而没了弯刀，指引卢克的工作只能由小胖接替。前方是武器激活点，卢克在剃刀的干扰下没能激活武器，而囚犯猥琐男在飞过山坡时还在关心导航员让他坐稳，可舒服不过三秒，接着就被剃刀疯狂扫射，汽油弹被打漏，猥琐男引火烧身，直接被烧成了灰烬。卢克这边终于激活了武器，而且处在最领先的位置。新老板尼尔斯不讲武德，不顾身边黑妹的阻拦，命令手下追踪导弹准备，一旦他不遵守协议想夺冠，就算当着观众的面也得炸死他。导弹发射，小胖第一时间通知卢克，卢克心里暗道果然来了，迅速靠边给光头哥让路。光头哥十分给力，冲上来开启了反导弹系统，诱饵弹成功骗过导弹炸向峭壁。尼尔斯一看导弹不管用，直接命令所有警卫开火干掉卢克，而卢克留了一路的武器全都用在对付警卫上了，警卫拿他根本没有办法。就在卢克即将获得冠军时，他却突然刹车，紧跟他的光头哥获得了第一。因为卢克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做，他直接驾车冲进尼尔斯所在的山洞，而黑妹因为刚才被无视很不爽，借着亲吻的机会把尼尔斯铐在了监控室。卢克一路冲到他面前，随后山洞发生了剧烈的大爆炸。黑妹事后跟记者宣布，新老板尼尔斯以及卡特在爆炸中死亡，面具男弗兰克还活着，总公司为他安排了新的后勤组。可实际上被标上面具男名号的是尼尔斯，但小胖一口咬定他就是面具男，肯定是爆炸让他精神出了问题。尼尔斯百口莫辩，因为在监狱里根本没人会相信一个囚犯的话。另一边，在一处港口，卢克、卡特、弯刀、黑妹正在愉快地干杯，原来这一切都是卫龙和卢克的计划。卫龙被收购打脸后很不爽，出钱让卢克整死尼尔斯，所以弯刀先是用遥控炸弹炸死。黑妹也早已被策反，把定位装置打进了尼尔斯脖子，装成尸体的卢克和卡特在趁机逃走。百事通小胖因为觉得出狱后什么都做不了，自愿留在监狱当证人，所以才有了这个完美的结果。死亡飞车3上映于2013年，看完三部一对比，还是第一部最惊艳。尽管导演已经尽力的自圆其说，不过剧情设置还存在很大漏洞。王帝认为最大的缺点是创新不够，把电影续集拍成了电视电影，而第四部的口碑也严重下滑，所以死亡飞车系列就以这个小完美的结局到此为止吧。好了，今天的电影就讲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